停。当红灯亮时，它代表着停止，车辆和行人都必须停下来等待，禁止通行。车辆应当在离红灯停，黄灯亮了等一等，绿灯行。绿灯代表着可以通行。0. 安全好习惯，遵守交通规则。5、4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0。